欧涵跟教室，我们刚刚有看到他的快问快答啦这些题目，可是呢，他其实如果老师你可能平常上课会有比较多题目，你不见得会像我刚刚这样在这边直接去打，这样是比较花时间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左手边这里有一个类别叫数位学习？如果老师你的教材已经放在你的云端硬碟，你的教材已经放在 Google Classroom， 或者是放在我们的数位学习平台，甚至是最新的这个叫做 PATH 云端课程，那我们呢直接从这边就可以把它打开，那再利用欧涵云端教室刚刚的这些课间工具，不管你是要抽人或者是那个就是像这样互评，是不是就可以用？那我先把这个跟 OneNote 的结合跟老师介绍一下。我来这边，好，你看我找一个订阅的，好，在这里我如果已经先准备好一些东西，比如说你看这里有行道树的，好，我们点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这里点开了，有没有跟刚刚他的一样？来来来，开始作答一下。各位，我以前也是在育才街晃来晃去的那一种。我们以前毕业是晚上毕业典礼，那时候育才街这个树开得好漂亮。哎，好，请问这个树到底叫做什么树？叫做什么树？来来来来，老师，这个到底是什么？来，我们显示一下结果啊、哦。下面这里只是有送出，我们显示一下结果看看。哦，有老师说叫做阿伯乐，有老师说叫黄藤花。好，但是阿伯乐到底是哪个伯乐？好不好？枫林木，包括买了各种什么稀奇古怪的。好，这位老师，他果然是大人，因为小孩才做选择，大人是两个都选，有没有？台湾栾树，好，这个是我第一次看到有老师写台湾栾树，因为栾树的花没有那么大，嘿，栾树花我记得是比它还小小的那种白的。好，来这里，其实人家我明明后面就有反白，有没有？有看到吗？对不对？但是我这边跟老师分享一个功能，你们在手机上有没有用过 Google 智慧镜头？你们没有用过？来来来来，阿内，来我给你看一下，手机上你打开这个地方有没有 Google 搜寻？这里这边，这边有没有一个这个照相机？对，你把它按一下。按一下之后，他就会告诉你有没有透过相片搜寻相机，你就可以用相机去拍那个，就可以查了，这样知道吗？好、哦，但是我跟你讲，你现在不用那么麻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功能已经做到电脑的 Chrome 浏览器上，所以如果你是这一张不知道，请你来这张图上面按滑鼠的右键，有没有一个叫 Google 搜寻图片？按下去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右手边，有没有？他没有帮你抓到这张图，告诉你这一张图是什么，你就按搜寻，他就告诉你这叫做阿伯乐，阿内下尾。好，那这个功能不是只有这样子哦，不是只能找图片哦。你看，假设我在这边，来这里。请问这个 Google 地球上的这个是字还是图？这个现在是不是图片？能不能选到？不能，对不对？所以老师，如果你在网页上空白的地方，空白的地方按滑鼠的右键，你可以直接使用 Google 搜寻图片，你就可以自己去框范围，有没有？一框，它就可以帮你搜寻，或是文字，或是翻译。我要找文字，按下去文字。哎，他就可以直接选取，有没有？我们刚刚上面这个图片上的文字有没有全部都跑出来了？
这样有没有感觉？科技进步了，所以不是只能在手机上用，你在电脑上也可以这样用，甚至你这样做翻译都可以。哎，这个叫做智慧镜头，所以你看智慧镜头叫做 Google Lens， 哎，就是 Google Lens 的功能。好，其实呢，我那一本高中纸的书里面就有这个，而且是开放章节。哎，欢迎老师也可以参考一下，这样有没有了解了？所以我们透过这样的方式，你就知道啊，原来这个是什么。好，那另外一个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下，哎 ，OneNote 它有一个好处。老师，我们刚刚讲影片这个教材很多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指定区间，我也可以出题。来，这个就是有影片出题的。来，我们给各位看一下。好，这里有 OneNote， 我来登录一下。好，来你看哦。好，这一段影片，来你看，我上面有说明，所以我的题目是在48秒跟1分14秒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看呢，我们来播影片，48秒，48，好，到这里。哇，灵活度都好，你注意45了，对不对？46、47，有没有跳出题目来了？对吧？哎，那我真的要考验一下老师咯。我回到这里来，回来这边随机抽人，我们直接抽，还是老师要抢答的？你要抢答吗？好了，我们先抢答一下好了啦，我们用小组的好不好？3秒钟之后来先抢答，看哪一组有没有人要按。哦，凯老师、小丽老师，很好。来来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请问人的眼睛有几条肌肉？刚刚那个凯老师，4条。哎呦，你跟我所认识的人不大一样。好，来，小丽老师，小丽老师，几条？对，因为这位老师上课是解剖猪的眼睛，猪的眼睛5条，哦，人6条，有没有答对的？恭喜你！透明的，哎，好，再来我们看一下哦。同学，这里1分14秒，对不对？其实是透明的，角膜里头呢会有一层这个液体，这种影片体有2种，一个是像我们刚刚一样，就是选择题，这个是问答题。好，所以我问你一下。SSS 老师有在吗？哦，好好好，来来，请看一下，请问这个 A 这个地方是什么？提示一下，跟散光有关系的。这个，对，外面那一层。哎，虹膜是在它里面。对，哎，没错没错 ，A 就是角膜，对不对？因为散光跟角膜的那个有关系嘛。那 B 你应该就知道了，跟白内障有关系的。B 是什么？对啊对啊对啊，黑啊黑啊，就是因为水晶体白化嘛，造成白内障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我们虽然。你的现在载具有没有出现我的题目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可不可以跟你做互动？是不是也可以？好，所以我们透过这样子，好，第一组、第二组，哦，这两个是第二组的，所以我们第二组加10分嘛，第一组加5分，这样可以吗？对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把原本的班级经营是不是就直接在线上就做完成了？那这些记录都会在您回到班级学生这边。有没有每个同学现在几分都有了？当然，老师如果比如说你期中考完之后，可不可以重新计分？可以，你可以看课堂表现这里有没有清零，对不对？那你也可以统计，好，计算总分哦，谁多少分，谁多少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好，那所以我这边就先不做。那这个呢，其实就是我们
OHA 云端教室的主要功能。这样老师当完学生之后，想不想来当老师了？还是继续当学生就好。好，来。